少用家認為行動電腦上嘅揚聲器質素有限，所以大多數用家都對音效冇乜追求。但對於高階嘅遊戲玩家，又或者影音玩家嚟講，除咗要求流暢嘅畫面之外，逼真嘅音效亦都同樣重要。所以 MSI 早前與著名嘅揚聲器廠商 Dyn Audio 合作，推出擁有天籟級音效質素嘅 GT660 行動電腦。除咗內建 Intel Core i7 處理器同埋 GeForce GTX 285M 繪圖卡外，GT660 仲內建咗4個由 Dyn Audio 推出嘅揚聲器，而令到喺播放影音又或者進行遊戲時得到最逼真嘅音響效果。一枚戒指在我眼前，是他的诺言，爱我永大家好，我是 MSI 的 Monica， 今天很开心为大家介绍 MSI 的新产品 GT660。那 GT660 是针对 Gamer 设计出的高效能外加影音效果极致的产品。那首先我来介绍一下 GT660 的外观，大家可以看到它是有菱形的设计，这不同于一般平板平面的设计，可以给 Gamer 一些不同视觉上的享受。那另外我们 GT660 搭配了 Intel Quad-Core 的 CPU， 那也使用了 NVIDIA High-End 的 GT285M Graphic Card。另外再搭配上我们 MSI 独家技术 TDE Plus， 那它结合了可以同时透过一个 Hard Key 的键 TDE Plus 的键，我们可以将 CPU Memory 跟 GPU 达到超频的效果。那我们有跟 Dyn Audio 音响大厂合作，我们透过他们帮我们透过 Circuit and Driver Fine Tune 出最好的音响。那我们有4个speaker 可以放出声音，1、2、3、4。那这针对 gamer 在玩游戏的时候，可以有更身临其境的效果。那另外我们在 GT660 的配置上，我们有 HDMI port， 可以输出电视播出。那我们还提供了3个槽的 USB 3.0 的插槽。那USB 3.0 我们都知道说，与 USB 2.0 可以增加10倍的快速储存档案的效果。那我们在键盘的设计上是使用 Chiclet Keyboard， 那我们在右方有独立出了一个数字键，数字键可以更方便一些 gamer 上下左右键操作这样子。那我们这一台更特别的是，我们有 support 2个 Hard D 瑞零的功能，那这可以同时储存在两个 Hard D 的槽里面，可以更加快我们储存档案文件的效果。还有我们这一台，平常我们 notebook 都只有2个插槽嘛，最多可能大概support到8G。那我们 GT660 提供了3个 slot， 我们最多可以support到12G 的部分，那也加快了电脑的速度。那差不多这样就是我们 GT660的特色，希望大家会喜欢。山上的微风吹，心跟着四处飞。为了什么掉眼泪？夜色那么美，一段回忆翻箱倒柜。